首先从眼睛开始，嘴巴、耳朵、关脖子的话，鸡的背部要通透老辣，翅膀要画的厚重一些，画出尾部的细羽毛。鸡的尾巴长而有劲儿，画出鸡的腹部来。腿，把鸡腿画一只蜷起来的腿儿。眼睛、嘴巴画下配角。用朱砂画旭日东升，画旭日东升。好，鸿运当头的大公鸡就画完了。